打开开关，所有的灯光会亮。当你按红色的按键，只有红色的按键会亮；黄色的按键，只有黄色的按键会亮；白色的按键，控制白色的手环；粉色的，控制粉色的手环。 闪灯方式分为慢闪、快闪、更快的闪和常亮。关掉开关。